你是不是瞎？这么大车看不见啊？不好意思，请。下次给我注意点，小心撞飞你。你好，这里不准停车，请停到车位上，谢谢派头。你个臭保安，我就停这儿怎么了？待会儿我要跟你们李总签一个大合同，耽误了进度，你能赔得起吗？你好，就耽误你们几分钟的时间，请把车停到车位上，这里不准停车，谢谢配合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怎么一点都不懂得变通？当个臭保安真把自己当回事了是吧？想让我挪车是吧？把它给我捡起来，我就给你挪。哟，你可真天真呀，让你捡你就捡呀，好狗不挡道，不知道吗？师傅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李总，赶快去签合同吧。这个你就不要管了，今天让你受委屈了，我就喜欢你这种负责任的态度。对了，你们保安部队长的名额还空着，明天去人事部报道一下。李总，我别说了，我相信你。谢谢李总。你们李总到底还来不来了？这合同还想不想签了？郭秘书，你先下去吧。啊，原来你就是李总啊！刚才真是不好意思。没事儿，坐吧。李总，我们今天来就是跟您签合同的。好，合同我看一下。对了，刚才门口保安是怎么回事？啊，我刚才着急跟您签合同，可是门口的保安一点眼力劲都没有。您看，这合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咱今天就签了吧。你们两个给我把合同捡起来，如果这个合同捡不起来，我们的合作到此为止。李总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耍我们呢？我告诉你们，每个职业都应该被尊重的。第一，就像你们找我签合同一样，人家保安让你们停好车，有错吗？第二，你们明知道今天是找我来签合同的，你们是怎么对待这份合同的？你们一点都不懂得尊重是什么？我需要尊重你们吗？这份合同我签不了。李总，您就把这份合同签了吧，我们两个还指望这份合同翻身呢。你们已经没有机会了，先做人再做事，你们连最基本的做人都不会，这个公司迟早会让你们作废的。李总，我们知道错了，趁我没有改变主意之前，你们赶紧走，不然我要打听一下跟你们合作的还有谁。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出去。正道的光照在